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中餐厅9，创业不是玩票，丁禹兮零工资实习背后的现实真相。中餐厅第9季开播，观众们迎来的不是一如往常的悠哉开局，而是一次近乎打工人实录的残酷洗礼。从第1期起，这档原本以轻松、文旅、美食为亮点的综艺，转而将镜头对准了创业2字的真实含义。而这一变革式的设定，对嘉宾们而言，既是挑战，也是无声的冲击。尤其是年轻演员丁禹兮，他在节目中的破碎感，令许多观众心疼不已。从零开始，丁禹兮遇上最惨一季。相较以往几季的中餐厅，节目组通常会提供相对完整的开业支持，无论是厨房设备，还是基础物资，嘉宾们多半是在半搭建好的餐厅里进行运作。但这一季完全不同，节目主打创业概念，7位合伙人真正从零起步，连锅碗瓢盆都需要自己打工换取。新成员丁禹兮无疑是中招的代表人物之一。刚刚加入节目，他便被分派到了节目地极限打工项目之中，与林树威师傅前往当地一家具有摩洛哥特色的餐厅实习。本以为这是一次展示中华饮食文化的良机，谁料却变成了一段身心双重挑战的职场修罗场。打工前准备满满，换来的却是失落。在正式前往打工前，丁禹兮就展现出了极高的投入度。他在住所中默默准备了象征中国特色的小礼物，亲手制作的手绘工牌，还贴心的为邻厨也做了一份。不仅如此，他甚至还提前练习了中文歌曲，希望在实习过程中秀才艺破冰，足见他对这次任务充满期待与诚意。然而，现实却没有给这位理想主义实习生任何温情回馈。到达餐厅后，两人便感受到了文化间的隔阂和接待方的冷淡气场。邻厨提出进入厨房帮忙，直接遭到拒绝。丁禹兮试图介绍邻厨在国内的厨艺背景，也未能激发对方兴趣。对方老板的态度始终傲慢，甚至带有一种你们只是节目组派来捣乱的疏离感。打工现场冰火两重天，无助与坚持并存。虽然遭遇了冷场，但丁禹兮依然没有放弃努力。他主动请缨在门口做揽客工作，即兴上演了一场演讲式推介，可惜效果寥寥。即便如此，他还是和邻厨一起端着试吃盘在街头走动，试图通过免费试吃吸引顾客，但依旧换不来哪怕一个人的停留。整个打工过程中，2人不仅做服务员、打杂工，还亲自步行穿街取货，可谓全程高强度运转。但真正令观众心碎的是镜头中老板在他们背后冷眼旁观的神情，没有鼓励，没有认可，甚至连一点微笑都显得奢侈。这样的异国实习带来的，不只是身体上的疲惫，更多的是心理上的煎熬。节目播出后，网友纷纷留言，丁禹兮太让人心疼了，明明已经尽力，最后却一无所获。这哪是实习，分明是受难记。没有工资，只有一只碗，反向激励的现实讽刺。当打工即将结束，丁禹兮还不死心，试探性的询问是否可以获得一点报酬。然而老板的回答却一如既往的冷漠，实习生没有工资。林树威于是想以借用的方式获取一些厨房用品，为之后的中餐厅营业做准备。但最终他们只收获了一人一只碗，既不是纪念品，也称不上感谢礼物，反倒更像是某种反向宣传的小讽刺。与此对照，其他2组打工成员的遭遇也不算顺利，但至少在沟通中还能感受到一点人情味。例如姜妍和沈月那组被委婉拒绝了薄荷叶的提供，而黄晓明所在的团队虽然也未能盈利，
但海边餐车老板至少送了3人一些巧克力饼干作为安慰。相比之下，丁禹锡和林厨那组堪称最惨打工小队，彻底诠释了什么叫理想丰满，现实骨感。碎了的丁禹锡，内耗是破碎背后的情绪沉淀。当2人回到住宿地，节目组捕捉到丁禹锡情绪崩溃前的那一刻，他并没有在镜头前大哭或者发泄，而是用一种极其隐忍的方式把挫败赶往肚子里咽。那种精神上的碎裂，不是突然爆发，而是从准备阶段到实际工作后逐步积累的失望与疲惫。他不是不努力，恰恰相反，他是那种会事先练习、默默投入、认真待人、真诚付出的好孩子。但也正因为如此，当遭遇冷漠、轻视、毫无回应时，这种落差所带来的伤害更深。他的情绪表现和花少中王安宇那种外放型的崩溃完全不同。王安宇可以嚎啕大哭，直接表达痛苦，而丁禹锡则是沉默式碎裂，观众看着也跟着憋屈与心疼。节目创新的背后，嘉宾被动承担观感值得反思。中餐厅9的设定初衷是想让嘉宾们体验从0到1的创业艰辛，唤起观众对劳动、付出和文化交流的理解。但第1期播出后，不少人提出质疑，节目的实验性过于冒进，嘉宾们承担了太多情绪成本，文化差异难以弥合，节目组应该提前做好沟通和备案。的确，与其让艺人在异国他乡吃瘪，不如多花时间在前期调研与协调上，把节目的重点放在如何促进中外文化共融，而非过度强调从0打工的戏剧性。林厨的安慰，镜头外的温暖。在所有冷漠与挫败之中，林树威对丁禹锡的鼓励，成了这一期中最为暖心的一抹色彩。回程的车上，他一句话一句话地安慰着小丁，而这也正如丁禹锡在餐厅为林厨介绍身份时展现出的信任和尊重一样，彼此之间流露出的相互撑持，才是节目的真正亮点。或许，这正是中餐厅本季最想传递的意义之一：创业不易，但有人同行，就不算孤单。创业是艰难的，但真诚与善意始终值得被回应。中餐厅9以一种近乎反差式的方式展开，虽然引发了一些争议，却也让观众看到更深层的人性真实。丁禹锡的0工资实习虽然看似失败，但那份努力与韧性无疑成为最打动人心的部分。接下来的节目中，这7位合伙人还会经历怎样的挑战？希望他们能收获更多来自异国他乡的温暖。也希望节目组能在真实与人文关怀之间找到更好的平衡点。